献给旅行者365日，各位人间卫视的观众们，大家好。今天要跟各位讲的这个内容啊，非常有意思，也是我个人一生念兹在兹最喜欢的一件事情，那就是读书，读书法。怎么个读书？读什么书？为什么要读书？怎么个读书法呢？非常重要。所以我们就取了这个人哈，一个叫西晋陈寿，在中国人是一个很喜欢写历史的。西晋陈寿写了一部书叫做《三国志》，这《三国志》啊，后来就罗贯中写出《三国演义》，反而《三国演义》比《三国志》啊超越过他更有名了。那事实上，三国的历史啊证实，应该是在陈寿这本书啊比较正确，但是也不要尽信史，证实。尽信史不如无史。那他这里面有一个叫做董玉传，这个董玉呢是谁呢？他是一个很爱好念书的人，而且读书有成，学问道德形象都非常好。所以有一天呢，学生就来跟他说，人有从学者欲不肯教之，有青年人想来跟董玉学读书，怎么样上进，怎么样有学问渊博？他说，但是董玉不肯教。他说呢，你要跟我学读书，我告诉你，你必当先读百遍。你先去读书嘛，去读什么？读一百遍，读完以后再来跟我讲。这让我想起我们在写这个论文的时候啊，写硕士论文、博士论文，学生呢要跟某一个教授、指导教授学习的时候，教授都开了一大堆书单。你把这些书都读完以后再来跟我谈，你什么都没读怎么谈，就谈不出个所以然。所以这是有些老师他第一个就叫学生，你把应该配备的叫做基本功，你要有基本功你才来跟我谈武功啊，你什么都不会，没有那个架势，基础训练都不会，没做科，怎么能更上一层楼？所以他首先就告诉他，你要先去读100遍，读完再来跟我讨论吧。说呢，读书百遍，其义自现。等你读完100遍之后，你也不需要老师了，里面那个书籍的道理，你自然就了解了。这个学生讲说，老师，但是我苦可无日。哎呀，我最辛苦的是我找不到时间读书哎。这就是一个借口，没时间读书，就引起董玉啊，说出非常有名的这段话。怎么会没时间读书？我很忙啊，有工作要做呀，有人要去应对应酬啊，白天过去晚上来，一日又一日，一年复一年，没有时间读书，他怎么可能？我告诉你一个读书法，当以三余，用三个剩下来的，我们叫年年有余，每一年都有空余的。什么叫三余啊？或问三余之意，这个人就问他，什么叫三余？他说，冬者岁之余，夜者日之余，阴余者时之余。冬天呢、啊、岁末一天一年一月二月三月，春天来的时候，哇，你还要去耕种啊，你要有很多的新计划呀。一年过去了，到了冬天岁末了，你觉得岁末就可以随随便便轻忽的让它空过吗？不可以。他说冬天啊，冬岁末是岁末一年剩下来的最后剩下来的时间，嗯，有道理。夜者日之余，晚上是白天最后空下来的时间。我们白天呢有很多是眼睛一张开，上学的上学，上班的上班，游玩的游玩啊，工作的工作，好忙哦，开会的开会。晚上太阳下山，倦鸟归巢，鸟也知道回家呀，人下班呢回家干什么？哎呀，洗好澡，好整一下，躺在床上，坐在书桌前干什么？看电视啊，看到后来被电视看啊，或者是打电动啊，小孩子打这个电脑啊，上网啊，一个晚上都不睡觉。他说不是，晚上是白天空下来的时间，拿来做什么？读书。阴雨者时之余，下雨天了，出去淋得一身湿，湿哒哒的，很不方便，干脆不出门，在做什么呢？
在家里打麻将吗？不是。讲闲话吗？也不是。拿来做什么？拿来读书。所以董玉告诉我们，人生有三个空余的时间可以拿来念书：岁末，一年的最后，晚上，然后下雨的时间。各位有没有感觉，晚上的时候你觉得诸事已办，太阳下山，整个大气，整个气候，整个地球气氛，说人的细胞也是这样，它有很躁动，慢慢宁静下来，这个时候看书是最能够入心的。所以怎么样念书，它给我们一个三语法：岁末、晚上、阴雨。我个人呢，我个人觉得有一个第四语。几年前我生了一场病，我在美国生了一场重病，因为生病嘛，没有体力啊，我不能，很多事也做好了，该追踪也在追踪，怎么办？我就病则命之余，这是我个人想的。生病是生命空出来的时间，因为你生病就干嘛？坐躺在床上，坐在桌前胡思乱想吗？然后吓自己吗？我快完蛋了，我生命快完了。不是，你突然间空出好多时间，你平常没时间念的书，这个时候通通回来了。所以我当时在生病的时候，虽然体力不行，但是脑力行啊。我每天围供我要读书，我读了二三十本书，最主要我把大十多人一百卷每天给自己定课，每天读两卷，每天读两卷，一百卷就在我在四十几天我就把它读完了。所以我才有缘分在人间卫视，可以来为人间卫视把这个大十多人的精华给录制出来。所以生病天下有没有白生的病啊？而且因为你生病，你更应该要走入书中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念书是跟圣贤对话，而且你要挑书读。圣贤对话，读书是让人之所以单独孤独面对自己的时候，当你碰到人生很多的问题，这个时候你要靠书籍里面，因为这些很多人的他走过来的，他有一些智慧的结晶，我们要吸取别人的智慧，然后呢跟自己做对话，然后跟圣贤要是进行一场心灵的对谈。所以病者，我个人觉得病者是第四余，当然董玉是从董玉的三余里面启发出来的。那么其实自来对这个读书也有很多的说法，欧阳修告诉我们要三上读书。什么三上？很多人可能有这种习惯叫枕上，临睡觉前在枕头上睡前看一点书，而且但是睡前不能看太好看的书，你看小说啊，看什么，那一看看到天亮不行。看什么？不用连续记忆的，比如说唐诗三百首，比如说宋词三百首，比如说菜根谭，比如说信大师的人生不是等等，就是一条一条的智慧语录，你看完然后把它记起来，你就带着一种很宁静很祥和的就睡着了。所以叫枕上念书。还有那个叫侧上念书，当然有人枕上念书，那你一定要光线要好，否则就像我们这样视力就不行了。所以我现在，我以前是会枕上念书的人，我现在已经改邪归正，我都坐在书桌前面，睡前看一点书非常的舒服。那你就带着愉悦的智慧的那种就让你有人生有另一种体会啊、哦，然后睡着了多好。还有呢，欧阳修告诉我们叫侧上，有的人坐在马桶上，因为你坐在马桶上是人间最大的解脱地，清凉地，菩萨摩诃萨，所以有的人就在那个里面看报纸啦，看杂志啦，所以侧上念书也是一种逍遥，一种解脱。第三个呢，欧阳修告诉我们叫马上念书。古人呢，像李贺啊，鬼才诗人李贺呢，他就是骑着马，他一面走一面看书，想到好的句子，书童就在旁边跟，赶快写下来丢到这个囊袋里面。那我们现在人当然不骑马，在哪里看？飞机上啊，车上啊，
但是现代人是看什么书？现代人看的是一个片段的资讯，从网络上抓的，那个叫做心灵鸡汤，乍看很有道理，片段的浮光掠影。所以我们人真的一定要很完整的读一本书。德国人在世界里面，德国人呢是全世界平均哦，老百姓平均读书是比例最高的。德国人有80%以上的或70%以上的人是一年读18本的。什么叫一年读18本？就是一天要一个月至少要读1.5本书的。德国人的小孩出生的第一个玩具是什么？第一个玩具就是书本书籍。所以你会看到它是一个宁静的社会，在吉卡铁子地铁国铁公车里面没有吵杂，随时都在念书的。德国人的家里都要有书橱书柜，没有书柜的家庭，德国人说这个家好像没有窗户，少了窗户。所以我们说一个社会一个国家它怎么进步，不是说看这个家庭这个国民里面家里大家都有酒柜都有什么，而是说他们的读书量多少。那我也觉得我们不一定要每个书都拿来读，怎么读呢？我从来都不相信开卷必有益。就好像我们去菜市场，你不可能把所有的菜都买回来吃，所有的水果都买回来吃，你一定会挑适合自己的，我吃得下的，健康的，营养的。所以我个人对读书的看法叫挑书来读，叫做挑书运动。当然要挑啊，庄子不是告诉我们吗？生也有涯，学也无涯啊。生命是有限的，生命多久？生命其实寒暑，而学问是无涯的，何况我们的视力也是有限的，时间有限，所以叫挑书来读，所以我们叫挑书运动啊。所以要这个要读书，那读书呢要，所以我们刚刚讲说挑书，挑什么书呢？首先呢挑一个你有兴趣的来读。我怎么养成读书的习惯？我先挑我有兴趣的来读，读到后来呢让读书变成一种兴趣。好像我们有人喜欢种花啦、下棋啦、赛车啦、滑雪啦，或是打这个电脑啊，人总要有几个兴趣，而书本是最，它最好最宁静。你快乐的时候，书是你最好的朋友，你把它塞在书架，它也不会吵你，不会跟你 complain， 不能跟你抗议。等到你碰到了一些挫折啊或辛苦啊，你把书拿下来读，那个书也不会跟你抗议。这个时候你才想到我这个朋友。还有世间有些东西是不能分享，比如说你穿过的衣服可以给别人穿吗？有时候你要洗干净你才能够去送人。我咬过的一口苹果水果别人能吃吗？不能分享。在书能不能？书是非常好的朋友，我看过的书可以同时，所以它是一个最好的报酬，投资报酬率最高的。这本书可以给20个人读，还有这本书可以给这个时代的人读，可以给下个时代的人读。所以书其实是一个报酬率最高的。那我们要在对小孩子家里的孩子要让他培养读书的习惯。所以也就是说先找有兴趣的书来读，到后来把读书变成一种兴趣，最后呢要把读书成为一种习惯。像有人有喝咖啡的习惯啊，我有散步的习惯啊，我有睡午觉的习惯啊，我有看电影的习惯啊，我有什么什么习惯，逛街的习惯啊，我要养成有看书的习惯。所以佛教讲学佛要把坏习惯坏的习染改为好的习惯。所以怎么去读书？就是培养好的习惯。那当然你要找你喜欢读，像我个人我会把一大部分的时间拿来读佛教的东西，读佛书。那当然读书不见得只是用书本，读一个人也是书。读比方说我从电视上，我从人间卫视上也是一种读书了。总之不要告诉我们我没有时间，其实董毅这篇最主要告诉我们一个观念，零碎的时间，我们有太多的零碎的时间都丢掉。你积小钱
就成为一笔很好的财产。所以各位赶快拿起书本，赶快把你零碎的时间串联起来，好好去看书。谢谢您的收看。